你知道一艘43亿打造的船长什么样子吗？今天我们就带你一起来开箱这一艘离岸工程作业船——东方建设者。好，那我们现在来的位置呢，其实就是这艘船的驾驶室。但是这个驾驶室其实很特别，有分成2个区域哦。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位置呢，这个驾驶区其实主要是来控制航行的方向。好，那我们现在来到船的另外一侧，那这边也有一个控制台，不过这边的控制台非常特别哦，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所有的离岸海事工程基本上都是在船尾的方向来去做进行，所以这边的控制台呢，主要就是来定位非常精准的船位。至于我们看到现在这个连通道呢，其实是船上配备的这个海上空桥系统。那之后呢，其实要前往风机的工作人员就不必再搭乘小船来做换乘。通过这个空桥呢，可以直接的顺利抵达风机。好，那我们现在进到餐厅里面。那因为东方建设者的工作时间是24小时不停歇，所以工作人员的工作时长呢是拉长到12个小时，轮班制。因此这边的餐厅供餐时段也拉长到4个餐期。好，那我们现在来到的位置是整艘船的制高点，这里是他们的直升机停机坪。那还想要知道更多东方风能的故事吗？记得去看完整版影片哦。